Hello， 大家好，古德夫妻房车行。我们这回啊，一猛的扎到了西双版纳的锦南边。现在我们所在的营地是叫做南腊河房车营地，隶属于这个西双版纳傣族自治州勐腊县。大概从景洪到勐腊有100多公里的路程，看似很近啊，但是我们全程走高速，依然走了2个多小时。这个高速啊，修的都特别的弯儿特别多，特别陡啊。这个营地啊，坐落在一片这个毛竹林里边，看上去特别的神秘啊。你看我们这车停在这儿，多清静。为什么选择这么远的一个营地呢？而且这个营地的价格也不菲啊，一天80元。第一呢，它安静，车少人少；第二呢，它是独立的营位。虽然它收费不菲，一天80元啊，但是你看啊，这一台车，一个独立的营位。停进来之后有一个小平台，谁也不会影响谁。你后边有独立的你自己的这个洗菜池，还有独立的电源，不会像之前我们停的那种营地，虽然价格感觉没有这里高，但是一旦车友来的多的话，就是他想怎么停怎么停。有的车友呢就比较注意，大家都保持一定的距离；有的车友他就不太在意这个。像我们之前在上一个营地，为什么我们离开啊？后来再来的这个车友。偌大的营地，它那也挺大，它是一个大空场。最后他停完车之后，离我这车不到半米了。所以在这个特殊的时期，我们就想找这么一个安静的地方，不跟人接触，你这个阳的几率就会小很多嘛。说话之间啊，我们今年这趟出来到了云南，也待了2个多月了。包括我们春节的时候准备从云南离开，继续到广东，到湛江去吃生蚝。去年吃的有点意犹未尽嘛。不得不说啊，云南真的是一个植物王国。这个空气啊，这个包括空气当中这种负氧离子的含量啊，为什么很多北方的人一到了这个冬天都来这儿猫冬？那是一定是有道理的。所以我在这儿强烈建议大家，如果这个大家冬天，想找一个暖和的地方，然后找一个空气好的地方，我跟大家真的第一推荐就是云南的西双版纳，太适合这个冬天过来猫冬了。我们在这个营地呢，不单您可以自己开车过来，就是驻车，也可以选择住他的这个营地提供的这种营地房车。那边还有他的这个民宿，就是小木屋，跟别墅一样的那种小木屋，价格肯定不菲啊。这个我问了一下，是500一天，小别墅肯定会更贵。很多朋友会说啊，80一天太贵了停车，但是您不妨换一个角度去想那个事儿啊，就是同样咱们到这儿来，把车停在这里，花80块钱，你可以享受到这儿来住500甚至1000，他们过来住宿，你享受跟他们享受同样的那种环境。这样一想，你是不是就释然了？就像我们之前开着小车玩的时候一样，一边玩一边要找民宿也好，找酒店也好。那个时候80块钱一天不敢想，大概每天找的酒店也得在300、400、400-500那样。现在就是80一天。感觉停车就有点接受不了了吗？我觉得这样的营地，从我的角度来讲，我还是希望全国能够越多越好。不一定您在这儿一住就要住1个月，但是您进来之后进行一些水电补给啊，包括您这个洗衣服啊、做饭啊，都没人打扰，这个特别的好。不知道今天视频里的这种房车营地的环境配套您喜欢吗？